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如梦。今天我们玩一个触发器的解密地图，叫恐怖之森。然后这个地图好像是需要花钱的，是吧？好，3个迷你豆还可以。输入一个1，可以了吗？哦，可以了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个音效打开。有没有听到什么的叫声？低语声是吧？一定要开浓雾效果，视野建议开3档。剧情：你在森林里迷了路，晚上了，你找到了这个小房子，并在里面安顿了下来。你需要找到一定的金钥匙合成开关，找到出口离开这里。据说这片森林里受过什么巫术的诅咒，或许只有离开这里才是你唯一的出路。点一下电视机，还要离远一点。我就知道，还是老规矩啊。如果说一个人玩感觉到有一点点的恐惧，我们就开多人的。哦，我怎么出来了？未知的药品，未知的药品，我们先回家啊！这外面有点吓人呀。我试一下啊，你看这个剧情。哦，找到3块木板合成工作台，然后找到钥匙。嗨，前面怎么还有蛇？怎么还有蛇？惊魂迷宫，那我们就不进了啊。这里有什么？这里有什么？什么也没有。这有条蛇哎，有条蛇哎。哦，这是啥呀？这看看啊。哎，先拿点火把，这个东西爆竹都快，又有什么叫声了？有没有发现？有没有听到？幽灵，还好是地心人啊。还好。哦，有没有看见那是什么？有一个脸，上面还有一个脸，他奔我来了，好像。这是奔我来了吗？嘿 ，Hello，Excuse me？ 你好，你又过不来。你好。哎，好，我们现在又开始了第2局，然后开了10个人的房间。人多力量大，我就不相信了啊！走，要记住，我们每个人只有一次生命啊，所以说一定要小心，哎呦，找一找东西啊！他需要找到9个那个钥匙碎片才行，然后呢还要找到那个，这后面是什么地方？小心，后面有个小木屋。小心一点，我是房主，我可不能死。哦呦，这是什么呀？废旧的木屋需要感应板。哦，快走！我好像看见了什么东西。快走！哎呀，我只有1次生命，我要是死的话，我们这个游戏就结束了。小心！这里面有药品，可不能死了啊！对，不能作死啊！然后那个大脸怪还是远程攻击的，这个大脸怪一定要小心啊！它是远程攻击的，我原来以为这是近战攻击的，结果它是远程攻击的，一定要小心。蛇也要小心，它不会突然间咬我一口吧？前面还有一个大脸怪，这个房子里都看一下。好，找到一个钥匙的碎片了，要找到9个才行啊！嘿，小心谨慎。这个像不像光头强的家？因为它有这个木头，你们死的话就重新进入就行了。看我跳到它的屋顶上了。哦，这上面有空气墙。
另外一个大脸怪呢，在那边。这边还有个房子，你们能不能过来一个人？我一个人有点害怕呀，还不敢进去啊。快来人！50。哦，你吓我一跳，我以为是一个怪物啊。走，跟我走。然后我现在开了10个人的房间，应该人还是挺多的呀。进去看一下。好，又找到一个钥匙碎片。幽灵之眼，幽灵之眼，门口有只鬼呀！都去楼上，去楼上看看，小心呀！古老的钥匙，2个可以合成一个赶压板。这还可以去楼上吗？他这图还挺大的呀，我被他自己给摔死了也。我站高一点看一下，都到这边集合了。哎，我感觉我可以出去，你看那楼，感觉我可以跳过去，可以尝试一下。因为他这里的怪物打我们一下，我们可能就死了。哦，有空气墙会跳出来的。哎，我是不是通关了？我在想。好像有什么东西在里面，吱吱的声音。哦 ，Hello， 我怕他远程攻击啊！这是啥情况？这是？你好 ，Hey，excuse me？ 不行，赶紧走。这是那个吗？这是那叫什么？天线宝宝是吧？他能上来吗？不能死啊！我可不能死。这边是出口，我绕了一大圈。出口，那个大脸怪没过来吧？需要开关，星星就在里面。我听到了什么叫声，我直接跳出去。哦，哎，我这样是不是就算胜利了？我这样算不算胜利啊？哎呀，这个小伙伴差点跳上来了，叫小碎眼。能跳上来吗？他差一个开关，他这应该是没有卖开关的。他需要找到一个工作台，然后再合成，比较麻烦。一个稻草人在跳来跳去的啊。好吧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啊，我们这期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吧。然后的话，你们可以下载这个地图，然后看一下怎么才能收集那个钥匙，给它通关啊。